来乡亲啊，继续要来讲有一台这个游轮哥斯达沙伦纳号，7月2日为基隆港出发，要到日本的奥基纳瓦，结果因为做风台变更行程3改，而且提早1天结束着行程，最后是转去停伫高雄港。虽然船公司已经提出着补偿的方案，但是有不少的旅客也是认为权益受到损害。一直到早起，也是有600外的旅客无愿意来落船，尾也是高雄市的消保官到场来协调，600外的旅客才总算大家拢来落船。真个人客伫甲板大声咧抗议拒绝落船，另外一部分嘛人客已经行李赶咧落船去啊，准备要坐车转去，不过大家人拢有怨言。我们从上船的第一天就是一直在等，对，然后我们原本预定是7点半下船，可是现在应该也是8点多了。因为这段出去佚佗，唔那行程改来改去，搁提早结束。他本来是要那霸跟石原岛，然后又改那霸冲绳。然后后来就后面两个行程都取消。我宁愿说延期，也不要说就是那个行程这样就没，而且还缩短天数。7月2日为基隆港出发去日本奥基纳瓦的哥斯达沙伦纳游轮，因为风台影响，行程变更3摆，本来应该转来到基隆港，最后嘛挖伫高雄港。虽然船公司有提出行程被取消1天的赔偿，不过不少人客议员真不满，挖伫高雄港进前1天，就伫船顶抗议。因为天气关系，改行程引起人客罢船，消保官嘛已经伫处理啊。其他的意见争议补偿，这个我们要看实际的个案，我们再尽力来协助双方。开辟风台扰乱未少的行程，嘛去影响到人客本来出去佚佗的好心情。针对这摆游轮行程的争议，就看双方要安怎协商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